边，长颈鹿，还有山羊，还有那个粉红鹤。弟弟有没有臭臭？臭臭，臭臭，臭臭在哪里？比比，弟弟臭臭。羊羊啊，宝宝帮你弄。山羊在哪里？山羊。对，有没有臭臭？有没有臭臭？快点，鼻子捏起来，臭臭。哦，臭臭。你说妈妈好臭哦。蚂蚁。蚂蚁在哪里？蚂蚁，哎呀，你说要咬你脚了，快点走开。有蚂蚁哦，小蚂蚁爬爬爬。你看，现在早起的人都起来了，弟弟不能丢，不能丢，丢下去就捡不到了。弟弟，你看，河马在里头，河马在水里面，在那边，水里面有河马，两只哦。哎呀，都是两个，动物都是两只，都是一公一母。弟弟，你看。还有在那里，等一下再拿，不然等一下掉下去，掉下去就拿不到了。这里好深，哦，不，那就拿不到了，怎么办？不可以啊。好深哦。等一下。那边有猴子哦，那个是很漂亮的猴子哦，黄尾猴。哎，这边，哎，等一下。